全球多国还在和新冠病毒抗争之际，最早开始爆发疫情的中国，随着疫情受控，当地民众的生活已经恢复常态。在5月1号劳动节这一天，中国迎来了为期5天的五一连假。中国在线旅游平台的数据显示，当地民众在5月1号的出游人数超越了2019年的1亿9500万人次，今年的人数预料可以达到2亿，创历史新高。而这个有人相信是所谓的报复性旅游潮，因为民众在今年春节期间选择了就地过年，很多人没有回乡，到了五一假期，很多人大概是想好好补偿那往外走的冲动。适逢五一劳动节假期，中国各地的旅游景点都出现了大量的人潮。无论是在美得清澈见底的九寨沟，或是雄伟壮观的万里长城，都可以看到三五成群的游客四处打卡的热闹景象。对于民众纷纷外游消费，受访的导游和游客都大力点赞。我们五一的团量比平时增加了1.5到2倍，平时的团量大概在15人到20人左右，疫情之后。五一的时候呢，大概在30人左右，特别热闹吧。外国的疫情那么厉害，咱们中国还是没有受一点影响，我觉得。中国人民的那种旅游的热情都上来了，感觉经济也上来了。除了旅游景点之外，中国各地的高速大道也出现川流不息的车辆，地铁站更是人头攒动。根据统计，中国五一连假的第一天，搭乘各种交通工具的游客就已经达到了5600万人次。